棋行天下，其乐无穷。各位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顶级赛事棋牌乐。节目开始呢，我们还是一起先来聊聊围甲联赛啊。2012年金立智能手机杯全国围棋甲级联赛12月17号在中国棋院是举行了闭幕式。哎，硝烟散尽，马放南山了啊。各路高手呢也是汇聚一堂，其乐融融。当然了，和往年的闭幕式一样，大家最关心的那还是年度各项大奖的归属。有请深圳市金立通信设备有限公司董事周志勇先生为获得最有价值棋手的鼓励颁发奖杯好支票啊，鼓励获得最有价值棋手奖。十月在主架上下了18盘，胜13盘，优秀主将的奖金为7万元人民币。下面我们有请最多胜局奖的王希颁奖。王希在围甲联赛中出场22局，赢了17局。哇，这胜率太高了！冠军拿，可以拿冠军，最有价值的。王希的这个最多胜奖的奖金为6万元人民币。获得新秀奖的连翘颁发奖杯和奖金。连翘在围甲比赛出场22局，胜14局，在搜狐体育投票数为52881票，连翘获27351票。应该说目前在整体的赛制上啊，暂时呢还不会有特别明显的这种调整和改变，但是我们已经在酝酿关于这个主将制的问题啊。因为实行了若干年了，这个当时实行这个主将制呢也有它的必然性啊，也发挥了非常大的作用，但是随着现在的形势的变化啊，这个普遍水平的提高，是不是还要保留这个主将制？因为这一盘呢某种程度上来说它顶了将近2盘的这样的一个分量啊，这个还要不要采取这种特殊政策啊，包括这个吸引外援上面啊，还要不要给予这种鼓励啊，还是不是要把我们更多的年轻的一些优秀人才能够吸引到围甲联赛中来，我们都在进一步研究对策。而且我觉得如果比较顺利的话，可能在1个月到2个月之内，我们就会出台一些改革的一些建议措施等等。可能2013年暂时不会实行，但是在2014年，一定会有一些新的举措出台。因为我们现在如果出台的话，对很多队来说呢，它已经来不及变更了。我们一定会提前，在2014年赛季准备的改革措施，会在2013年这个赛季没有开始之前就会出台，让大家早做准备。今年的围甲联赛虽然已经是结束了，但是我们的精彩呢还将继续。今年的春节期间，我们中央电视台体育频道还将为您带来贺岁杯的系列节目，其中围棋的贺岁节目呢是主角，就是我们今年年度大奖的两位获奖者。那究竟是哪两位高手出战这场巅峰对决呢？在这里啊，江毅先给您卖一个小小的关子，哎，也欢迎大家到时候呢收看我们中央电视台体育频道为您带来的春节期间的贺岁杯系列节目。好，我们再来看一看国际赛场啊。日前呢在上海是进行了第17届三星财产杯世界围棋大师赛的三番棋的决赛，结果呢古力和李世石是联手为大家上演了堪称年度名局的三盘精彩的对局。古力虽然是以1-2的比分告负，但是所输的2盘棋啊都是仅仅只输了半目。半目什么概念啊？在我们中国的棋规中，哎，这半目啊1/4子，哎，2盘棋加起来仅仅输了半颗棋子啊，这证明了古力和李世石在当今的世界围棋棋坛并称绝世双璧，那也是绝非浪得虚名。不过，也正是这半颗棋子，
冠军和亚军之间画出了深深的一道鸿沟，这边是冠军，这边是亚军，哎，真的是令人惋惜，令人扼腕啊。赛后呢，两位棋手也是惺惺相惜啊，相约啊，将会一直下到60岁，好吧，就让我们共同来期待两位高手在2013年能够给我们奉献更多更精彩的名局。接下来呢，我们还是要请上我们的老朋友王源八段和陈楠，为我们联袂来讲解古力与李世石在第17届三星财产杯世界围棋大师赛的决赛中啊，三番棋的决赛的最后的决胜局下出的这个半目名局。好，广告之后马上回来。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下面我们就来一起欣赏这场令人期待的巅峰对决。各位棋友，很高兴今天我们一起来欣赏这个第17届三星杯这个世界围棋大师赛的决赛。主要呢还是进入决赛的这两位，是吧？是。我们大家都知道，古力和李世石是当今世界棋界的堪称是绝代双骄啊，骄傲的骄。没错。他们之间的这个对局啊，非常有意思啊，大家都有共识。尤其是在这一次三星杯世界赛的决赛的舞台上。但是呢，实际上在咱们这第17届三星杯世界围棋大师赛决赛之前。在32强赛的时候，他们之间已经有故事了。是的，陈楠，你知道吗？是两位棋手都非常的有缘啊，在本届三星财产杯的世界大师赛上，他们是在本赛32强战双败淘汰就已经相遇了。然后并且呢是下了两盘棋，首先是在胜者组的时候，两个人下出了一场4节循环无胜负，非常罕见的棋局，然后又在加赛中再赛一场，因为必须要分出胜负了。对，所以当时是古力战胜了李世石。这个决赛呢是两个人在本届三星杯赛上第3次交手。对，嗯，哎呀，这个故事啊把它串起来，我们可以说第17届三星杯世界围棋大师赛这个比赛啊就是为古力和李世石设置的。是。这样的设置呢，实际上对我们广大的围棋爱好者来说呢，我相信大家是 很满意的。这个故事很多啊，刚才主持人也给大家介绍过了。那么简单说来，就是李世石啊，他跟古力呢，他们两位是英雄爱英雄，惺惺惜惺惺，所以他们两位呢，李世石想和古力，他说我要跟你下到60岁，没错，我非常愿意跟你下到60岁。古力说，我希望我能陪你下到60岁，我想陪你慢慢变老啊。嗯、古力说呢，我想给你下到100盘。对。哎呀，这个真是他们彼此之间这一说啊，我觉得令我们围棋爱好者大家都很受感动啊。100盘现在还差60多盘，现在两个人不算这盘是33次交手，古力是17胜15负1和，稍稍领先，稍稍领先一点。 嗯很好，这故事太多了哈。行，我们现在就看棋吧。好，这个决赛的第3局啊，嗯，这个是先给大家汇报一下我的想法。我觉得这次比赛是有史以来非常少见的很精彩的比赛，尤其是第3局下完了之后，我觉得双方都是胜者，真的是这样。而且呢，大家也知道，事实上是古力输了，但是输的我觉得不疼，他输的并不疼，不像过去有一点点遗憾。有一点点遗憾。嗯，是什么状态呢？我们大家看完这盘棋之后，大家可以有自己的结论。嗯，行，我们现在就来看棋。好，这盘棋呢，第3盘当然就要重新拆先了，是吧？李世石是黑棋。对。这棋我们大家当时都看过。这个王老师是不是三星杯的规则，大家比较喜欢拿黑棋？有可能吧。因为我们6目半好像跟中国的3又4分之3子还是有一点区别。有一点区别，要说，但是它围棋因为它是一个立体的一个场，嗯，是一个立体的场。我的意思就是说，陈楠，它是。你在三星杯里边用6目半这个规则，黑贴六目半这个规则啊，他下的棋和你在别的比赛当中贴3又4分之3子下的棋应该是不一样的。哦，不一样。对，但是如果你要问我是怎么不一样的，我说不上来。可是我心理上会略微有一点差距。他就是这个场，嗯，气场、人场、情感之场有点不一样。嗯，怎么不一样的啊？看棋吧。嗯。那么黑棋挂了，白棋也挂了，黑棋再加，哎呀，这些棋都是很漂亮的。白棋飘，飘这个，对，它不是普通的大飞了。对，这个大飞是另外的故事了。这个飘是
比较新的，但是之后还有更新的。我们接着看，猜一，这个是有的定式，直接靠上来。这招棋呢，要给大家简单说到，这招棋一看它这个形态，它长的这个样子啊，有点像什么呢？富有弹性的以柔克刚的，这个因动而动的这么一种意思。你看他这招棋好像是，这几乎是这样黑棋要去拖的感觉，结果他呢软绵绵的给你靠上来了，对，他就是要借力，但是不靠似乎好像也没什么好棋下呀，有很多故事，这个跳是可以的，这样不就留一个靠断了？对，这个，对，我只能说标题啊，内容太多，陈楠说有靠，你靠的时候人家有个先刺。就真子有力的时候他先刺是个妖怪，那么你这个如果要退回来他一冲断，冲断这边还是要争，这边还是要吃，是吧，一目了然。如果你要接他下一步再一冲，你就不能断了，对，你一断他哗啦啦蒸掉了，哎呀，这会儿就下结论了，你看他不能断了，黑棋亏了。但是呢，人家又轻轻告诉你慢，下到这个程度呢黑棋不走了，将来有一天他说我这问你一下，哎呦，麻白棋下，哎，你这个也不是很舒服，你只有焊接啊，就是他把曾子的这个文章做足了之后，回过头来他还有这些手段，所以呢他有这个下法，不能说没有啊，但是这个就不能纠缠了，我们不能这个塞边打网的说多了影响人家这个主题啊。这个我在自己看他们的棋的时候，陈楠我在想什么呢，是很难得的，他们这样的搭档很难得，让我想起了我们中国清朝时候的施湘夏、范希平。你说到当湖十局，好对手，广大棋友都知道，那个是顶峰的艺术作品，当湖十局。那么他们两位下的时候，我就产生这样的联想，我非常期望他们能够下到100盘，大家都期待。名字叫做古里百局，哎呀，有那天就好了。行，我们看这个，他靠黑棋鼓，白棋挡上，黑棋叫吃，粘上。接，这个接，这个棋子放在棋盘上的一瞬间，我们感到呢，黑棋是，陈楠，你有什么感觉啊？我感到他是，卯足了劲儿想往外冲的时候呢，不得已进了两步又退一步。他现在是不能冲啊。对，不能冲。被人家一断，你这个是在干嘛？对，俗手交换。哎，这一段很奇怪，黑棋这个根被切断，下边这个形状太坏，吃不着白棋。摆给大家看看。吃它长，是不是啊？这下就不好办了。对，如果你挡这个呢，我这拐，对，然后再一压，这争死了。好样的。他挡这个呢，挡这个也不行吧，拐了我还是长呀。拐了还是长，一边要争，一边要加，对，是吧？所以呢，这个李世石在这儿不得已踩一个刹车，这个棋形呢是一个心形，是一个心形，踩一个刹车。哎，我看到这儿觉得他内心有一种不能说他压抑哈，不如说他很冷静。该退的时候退一下。但是还不是，再看一手就发现他还是逢断必断。逢断必断。这个棋啊，我也是预先给大家报告一下。我们欣赏这盘棋，总的印象，如果要用一个关键词把它形容一下，定个标题的话，就叫配合。配合。配合。这两位刚才我们说了，他们彼此是高度相知。在这个棋太了解对手了，彼此太了解，而且彼此太喜欢对手了。因此呢，即使是这个比赛的决赛，事关冠亚军的归宿，他们仍然是以艺术当先，是艺术情感当先。其实棋艺和胜负，就是说棋的技术和胜负啊，相对靠后。在他们的心目当中，因此呢，要说他们的主线是配合，怎么个配合法呢？就黑棋这个断，陈楠说断。对，李世石他断了。因为对手是古力，是他断了。他因为知道，看他们这盘棋的时候啊，当时是全世界的围棋爱好者，如果有谁可以看而没看的，我想打个赌，可以看而没看，上班没办法，是吧？有时间肯定大家都会去关注。我认为是没有的。我认为是没有的，就全世界喜欢围棋的人，如果可能的话，他都看了。而且据说啊，这个比赛是在上海进行的，当时是百余家媒体，可以说是前所未有，全部都把这个对局室和研究室挤得满满的。对，就两个棋手都需要突围才能进去。多好啊！我觉得这个也是弘扬文化的一个表现吧。是。那么他高度相知，不然呢？不然其实陈楠他不一定要断。其实我觉得黑棋最稳的一个下法是这个，就这招棋是非常好的。
白棋呢，现在你因为你挡嘛不行了，他再一咔嚓，这下麻烦了。嗯，这下拖不到了。哎，这走不到了。嗯，哎，那么你要是单补呢，这种主要他不知道补什么。你如果一横下一条心，你一挡，那他完全不会，他爬回来你也要补。是还没补进。你还没补进，而且他这个棋还可以拆过来，是吧？我估计白棋应该是先吃一下，吃呢黑棋就接。下一招难道你要挡吗？你要挡，其实黑棋最简单，还是可以爬。当然，它火气大的话，它咔嚓给你断了也没关系，因为这个地方不要紧。嗯、顺便告诉大家，您连立这个都是后手，他不理你，他不会补。嗯。你只要敢打，他就提。打劫。要找劫财，你就需要劫财、嗯。所以呢，这个地方简单说到，就是如果对手不是鼓励的话，可能他就不断了。李世石不见得要断。嗯。好，李世石断了。下一招我们接着看，也很有精彩的故事啊。白棋呢，下一招是拖脚，是靠脚，是吧？黑棋这招棋倒是李世石的下法啊，真是很有气势啊！哎、如果我们下棋，我想就把这个子儿简单吃了，他不满意啊。对，这个吃了，哎呦，这个是眼看着就吃。对，这个吃呢，这个定型摆给大家一看，一目了然。嗯，请大家注意，在黑棋二将高加的时候，这个地方是黑棋二打一。嗯。而且整个周边的形势都是黑棋子力配合很好，但是假如下成这样，我们发现呢是白棋既有脚，还有头，还有势。哦。黑棋呢仅仅龟缩在这个边上这一点点，一城一地的收获而已，全局的大势啊，这黑棋就不灵。而且这脚也太大了，太大了，是吧？嗯。所以这个是是可忍孰不可忍，李世石这招棋是一定要，哎，挺头的。下边一招棋白棋挡，是吧？嗯，这个是个硬手，黑棋是扳，黑棋对，白棋叫吃，粘上，黑棋粘上，这个鼓励当然是反扳，那么黑棋扳，白棋挡，黑棋接，嗯，跳这个，对，这个跳呢，必然了，就是鼓励，因为对手是李世石，所以他跳了，嗯，那不然呢？对，不然他会怎么想？哎呦，这个太大了。我们想一想，你这个被人家吃掉是一个状态，嗯、是不是啊，陈楠？这个被吃掉是一个状态，掉了。哎，嗯。那么你把这个子吃回来是一个状态，两者相比，纯目数的出入呢，我可以简单算一下，我之前没算过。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然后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二十目。这出入实地已经二十目了。但是您这边不是对，这个、你很犹豫，你怎么吃啊？对，我你是可以吃，你怎么吃？好，我们看形状是不是在这儿？哎，对，这个像是像是这个啊。嗯，这个我也只能简单的画示意图啊。第一个呢，你是吃，嗯，那么吃你这两个棋尖还没吃掉，它还要跑，嗯，这个黑棋是断然不行。哎，陈楠这个感觉很好，你走这个，嗯、走这个呢，它好像是可以考虑先接一个，那么你贴对，顺便给大家说一下，我这一爬。你得吃，我一走你得吃，我全部走完了之后，气子了，我气子了。但是你外围很厚，是吧？嗯、但是他不啊，他要把油给你榨干。哦。他先走这个，然后再咔嚓一段，先腾挪。嗯。这个一定型完了之后，因为你只好这样叫吃，从里往外打，他把脚和边气给你白棋形成外势。然后呢，这方拐了之后还有劫财。是。这个官子一收，又是大概一收好多目的样子。嗯。好多目就是五目以上吧。吃了也很局促。也不是很局促，就吃了也可以，但是呢，没有那么好，啊。可是呢，说了这么多，就是因为对手是李世石，因为他断了，他长了，他要争中府，他要作战，那么我鼓励要配合，嗯，所以他就放弃了这个鹰，这不叫鹰头小利，就得跳了，他就放弃了脚上二十目的实力，嗯，鼓励要把这个跳出来，啊，那么李世石当然这个就把它收下来。由此呢，我觉得到这我们大家可以看到这盘棋这个故事千载难逢，太好了。嗯。我们现在这个比赛呢，因为很残酷，是，你号称两个很有特点的棋手啊，都是顶尖高手，但是你不见得在每次比赛当中都能够进入决赛。没错。是吧？而且一个人进了，另一个人不一定和他会失。会失约，会失约的。因为他来约会的路上他会堵车，是吧？他会迟到。嗯。那么下成这样之后呢，我确实就在想，真的希望他们两位要是能够堂堂正正的，不要说下到六十岁吧，六十岁现在这个社会啊，下不动了，年轻人太强了。其实像他们现在这个年龄，同为1983年出生，可能在中国棋坛都叫老棋手。老棋手，对，他们现在能下，已经不简单了啊！我希望他们两位再下，
10年左右，十年，再在顶尖的客观顶峰上能够坚持10年，就已经创世界纪录了。行，这个非常好看。下边一招棋，白棋当然是要出头，这也很容易理解。黑棋借着把这个子补回来的同时，顺便占一个大场，也很容易理解。下边一招棋，白棋在加工，很正常，有很多变化，但是呢，都是很正常的啊。接着我们再看黑棋跳，是吧？对。白棋呢，不愿意这样跳。这样跳人，这有缺陷吧？问题不是很大，这个问题倒不是很大。还有这一代有些故事不说了，但是呢，主要是他觉得这样跳这个价值不是很高，含金量不够，所以鼓励选择了拖。他这个是就地做活吗？对，就地。能够的话，能够活的话。接下来有好多具体的变化呢，我觉得就不能太纠缠了哈。我们顺着他这盘棋的主线走。那么接下来本来呢，黑棋最好的下法好像应该是这个。这个。本来就粘上。然后再胡。哦，对，你下边必须爬，因为你打这个他就挡下来，然后黑棋再退，本来呢这样是最好的，黑棋你必须挡这个，他就顺手送一下，整个这块白棋没有活透，这个是黑棋大概应该这样下，但是李世石呢就选择了接，简单接上了。哎，鼓励呢下一招本来也可以长吧，对呀、啊、哎也可以长出去，这是一个下法、那么黑棋注重实地的话就长出去，对，打这个呢，我们就不能太纠缠，我不断地给大家解释，因为有很多很多的内容，实在是他们的棋内容太多啊，后面越来越精彩，越来越多。对，好，本来可以下成这样，你再渡回去，但是他也暂时可以不走了，是啊。那么古力呢，他就选择了虎，这个虎也是很有余味的一招，那么他扳住，再扳起来，对，然后黑棋李世石左边再飞压，这也是他期待已久的一手吧。这个，总之这个地方要把棋子抡出来，抡出来才有线索。就像我们以前说的这个下棋啊，有一种风格的棋手特别讲究，就是黑白双方要接触，要摩擦才能生电啊。他们两位都是这个风格，所以这个一定要飞出去。飞的时候呢，白棋不大容易冲断，冲断你打吃一虎啊。行，我们接着看。黑棋是下这个。对。还是瞄着白棋这块薄。白棋这块等于你要说它有五个人的地方还薄呢，我觉得有点这道理上又说不通哈。因为感觉这个形状是不是有一些缺陷、啊？有一些缺陷是、我就说按理说听上去道理有点说不通啊。我这五个子薄，您刚才一个子厚，是不是这个道理啊？有点不讲理。但是，他们两位的棋啊，由于他对这个棋子的生命力和能量认识比常人更深刻。经常会出现这种情况，他就是我弱的比你强的要强。对，在局部的接触战绝对不允许吃亏。这一类的意思啊，所以陈丹刚才的说法挺有趣的，说人家这有点薄，他这厚，挺有意思。好，我们接着看啊，下边一招棋，哎呀，这鼓励下得很沉着。对，他就不处理这块哈，冷静的在脚里这样病。对，这个是好多。资历深一点的棋友呢会有这种感觉，这招棋呢叫以静带动、那么以静带动在围棋上它有一个要求，就是你静的这一招必须要有钱，必须要有价值，你不能说哎呀我现在以静带动你到这儿去跳一下，效率太低了，那就不行是吧、你说你以静带动在这儿还可以，所以呢鼓励这招棋本来就很大，是同时呢让黑棋出牌，它这个棋形啊有缝隙，不太舒服，可能是他这边出头他自己也觉得不舒服，也舒服，没有什么不舒服，但是呢这是另外一盘棋，就出这个就行，出这个您不怕我不怕拉下来吗？不怕，对，走这个，因为他又出去了嘛，他这一带又出去，他棋又变 了,、了，对，暂时就不应就完了，这都可以的哈、但是他这个呢比较看得清楚，是让黑棋去补，那么黑棋当然跳这个、对，那么鼓励把这贴回来，以下的下法是非常精彩，就是在太极功夫当中两位高手非常精彩，李世石呢突然他也不是突然发现啊，我这个细说哈、像评书一样的细说，突然发现这边也有冲这边也有穿，他不能兼顾，所以最后还是决定再把中间先堵住再说，先把这几个连上嘛，对，总好的，总好的，他弱的一点变得比较强，而且这个棋子的结构呢比较有尊严，它是方方正正，所谓字正腔圆是吧，很好，但是呢这个大漏洞怎么办呢，那肯定很快就被鼓励抓住了、对，鼓励穿贴，
冲出来。对，很好。这个压一下是不是也挺疼的？这个压一下疼。因为一般我们喜欢在这边下棋。对对对，是但是陈楠，你这个又无意当中你又提出一个问题了。我们过去的传统的价值观认为这个压一下很疼，损的。嗯。一有机会总是给大家强调不要压，不要压。现在黑棋当然是没办法他压了。对。但是呢，他否极泰来，他有别的故事。嗯。就是虽然他现在疼，他也损，可是，一旦将来出现劫争的时候。这个地方的劫财啊，就要感谢他了。由于有了他，这个劫财使白棋变重，嗯，而且使黑棋的损失变小，是，很妙。嗯，我觉得他们现在年轻人给我们做的很多的贡献啊，有意无意的贡献啊，就是在这些理念上，真的是在这些价值观上，还有思想的自由度上，真的是这些贡献。嗯、现在我这个老家伙，我回头一看，哎呀，吕氏这道棋过去我们学习的时候，一看这一将不堪入目，下不出手啊、哎。但是再一看呢，他第一个是不得已而为之，再一看呢，不一定啊，有意思。我们接着看啊，嗯、然后跳这个，跳这个，对，就是压的时候想好了。对，你当然白棋这个脾气最大的下法是这个嘛，你脾气最大啊，力量最大，不要了。但是人家这一冲实在是有点恐怖，受不了吧？哎，有点恐怖。那么还是要退黑棋再一招、嗯、那鼓励也下得很好，搬是他还要搬出来，对，这个搬好棋、嗯、下一招的鼓励试试也下得好，用一个俗手来解决问题。对，我感觉这个先开始炸一下然后炸一下都感觉挺俗的。对对，很好。你试试是怎么样实用就好。他跟鼓励都是，嗯，他们两位啊高度相知，而且极其相似。嗯，但是我觉得从今天之后我要琢磨一个比较，就是他们两位有那么多的相同，对，什么地方有一点不同不同。哎，我以后啊，以后再给大家汇报。嗯，因为现在我脱口而出，这个张口就来，这个没有可信度的啊。行，我们接着看，他一虎挡住，这个叫鼓，黑棋切断。下边，哎呀，这招棋我非常佩服，又是一个以静带动的好棋呀、啊。是。哎，走接。对，他不是在这儿挖粘。哎，挖粘撞一气，这不好。不好。哎，这一接啊，简直这个内力深厚。就是缓解了这个地方的薄位，适应手还是在考验适应手，补自己，补自己，同时呢增加一点点目数。李世石呢，这个也非常稳重啊，把这个接上了。对，我在想这地方补气，它是要紧气对吗？要紧气才有这些气。如果我们补齐的不是补在这儿，正好把它吃掉了。对，这些不行，这些不行，嗯，这些不行，你补这儿，你都那么多人了，怎么会补这儿呢？松着气，将来这个味道差多了，将来你搬的时候可以叫吃了。嗯，哎。这个轿车我看啊、也不行，总之这个家没了、所以他必须要景气，同时多两目棋啊、这个差远了，哎、所以一定要走这个补，哎、当然你不补嘛，他下一招就是冲了最简单的断就行了，冲断，对，这一断你这形状就还挺难受的，那、你吃他一长，一吃一长，这外事就没了，稀里哗啦了，嗯，那么黑棋一定要接上，嗯，但是下一招棋是本局非常大，我推测。非常大一个值得议论的棋，是，哎，这招棋呢，鼓励下的这个尖，补强自己。对，总的来说呢，下成这样啊，陈楠，我的感觉呢、是白棋不错，白棋不错，还是白棋不错，我觉得白棋不错。白棋实地多吗？实地不少。嗯，棋的味道下得好啊，对，因为我们后边有很多内容哈、啊，嗯，所以这个地方啊，本来可以好好感慨，感慨一番啊，形容一番啊，嗯，但是太纠结了。是白棋不错，所以鼓励呢这会儿的心态应该是很顺，很顺，所以这个一冲李世石，堂堂李世石，赳赳武夫，他居然还是要接，他不能不接。嗯、那么鼓励这一活啊，就变成，给大家数数空啊，这个空在下半盘啊，这个空白棋就领先不少了。嗯，这个地方是13步，是吧？你搬是先手，14、15、16、17、18、19、20目拐弯。然后呢？21、22、23、24、25、26、27、28、29，接近于30目。白棋已经30目了。黑棋呢是12、34、56、78、90、11、12、13。这个算成你的空的话，有些潜力。12、13、14、15、16、17、18、19、20、21、22、23、24，你盘面差我6目，上边一个子，一人一个子，你的配合比我这个配合要好一点，有限。不是、啊，但是轮着你先走。王老师，这个就算黑棋的目了吗？对，我就刚才跑出来，刚才我就是画了一个问号嘛，就是如果是你控的话，对，因此现在实控是白棋大幅度领先。领先，嗯，当然黑棋现在先手在握，
是。因为我们广大的棋友知道，就是黑棋，就是某一方他现在有权利下棋的权利。嗯。这个权利有多大呢？要根据全局的形势。还未知。有些时候一招棋比天大，有些时候一招棋是单关，跟胜负没有影响，就是最后，是不是啊？是。那么现在黑棋先手在我，有一定的价值，但总的来说白棋不错。好，铺垫了这么多，回头来看这招棋。由于我以为啊，正确的次序是要先挤，那么你必须接住，然后我再接，这才对。由于这个是正常的节奏，所以呢，我推测啊，古力很高兴下到这个尖，然后局势后来往后推移的某一天，他突然一回想，哎，我刚才这个怎么不先挤一下啊？如果他产生这个念头的话，会影响他技术水平的发挥。嗯，因为高手他这个情感非常灵敏嘛，哎，突然发现刚才那么简单一个东西，我怎么顺手就没走了？就一下影响情绪了。对。那么各位要问了，他这个挤有什么好处，我就给大家描述一下。他是要拐弯带拐弯，第一个呢，他没有损的可能性，因为这桩没有断，是不是啊？因为这桩等于白棋是连上的，是你挡下来对他也没有影响，他也是连上的。一目了然的是这一挤呢，首先便宜了一目棋，是不是啊？嗯。其次呢，您的眼位没了。哦，黑棋的眼位。哪一天我来调这个？哦，您还要整体瞄着这块。对，你要这样的话呢，根据情况我这一走，这个地方已经是深沟高壑了，是吧？你肯定要反击的，用任何方式反击。我再把这一线拉出去的时候啊，这招棋走到没走到就差多了。是。你本来有一只眼，现在我早就把这个眼给你灭了。对不起，白棋轻轻告诉你，这块没活，这块也没活。嗯。刚才算目的地方，你现在要去白眼了。啊。问题倒不在这儿，哎，陈楠不在于你要白眼，而在于这个你没有破掉啊，顺便应该破的你怎么没破掉啊？是，这一点我是细说啊，实际上人家鼓励是不是这样的，我完全不知道。嗯，也许下到后来有一个时候，他突然一回看，哎呀，这个没走到，啊，会不会影响他的心情？这个心情的影响，最后会不会兑换成半目棋？这是细说，有可能。好，我们接着往下看啊。嗯，他们的棋是非常好看的，我还是这样想。当然，我想顺便给我们广大的棋友啊，也推荐他们都是当代的绝代双骄哈、啊。嗯。看他们的棋呢，一定要有足够的时间和心情，不能说网上直播随便一看，最后一看古力李世石二李世石赢了半步，完了这事情就忘了。慢慢的品味。对，要尽可能慢。正如我们看当湖十局，石向下范希平的棋，一定要把那杯茶泡好啊，慢慢的看，你才。能收获到更多的东西。行，我们接着往下看吧。下边一招棋，黑棋挂。上面。对。白棋，古力又是高度配合的一招，这招棋下这个。这个好像世界大赛里不是太常见。不是太常见啊，陈楠，你有什么推荐？肯定普通的是在这边，现在他不肯。嗯嗯嗯。对吧？然后加工的话，因为我们学棋是不是王老师？教过我，这个三间高家可能被别人双飞燕，就是局部会不太好。嗯，对。所以选点就看古力下出这个，也稍稍有一点有点别扭哈。对，对，但是他配合还是作战的配合，因为中府这一线呢，这个黑棋头把白棋五也没有捂住，是不是啊？白棋出也没有出得很畅，下一招再出，将来人家着急的时候，锄头还可以给你挖断。嗯。这些线索很多，他这个配合。远远的呼应这个，也许下这招棋的一瞬间才想起，刚才我这个怎么没挤啊？因为你，它叫刻舟求剑，此一时彼一时。将来您再来挤的时候，十万火急的时候，对不起，走不到了，后手。嗯，哎呦，你说我这个吃十几目很大，后手，啊，不管怎么说吧，各种心情决定了。我觉得这招棋走这招是非常明显的，左右都有猜二，是不是、啊？而且这个猜二是黑棋简直很难这样下。而且呢，你这样下他的做了处理之后，他待会儿回过头来再点角，你怎么办？还有点角，你这个效率没有那么高啊。嗯。换句话说，白棋在这一分头呢，它是一种消极防御，嗯，消极防御的姿态。可是为了配合李世石，古力下了一个没有那么防御的东西。是。我们接着看吧，黑棋下一个从这边逼住过来，然后还要还有尖顶，哇，太凶了。这棋呢？这个你要照应这个你就跳嘛、这个是从容的，对，这叫乱云飞渡人从容啊。但是在我们过去呢，
在这种格局出现的时候呢，其实这一招棋是很简单的，点脚。对，我推荐我们广大的棋友哈，有机会下的时候，如果他星位有一边张开，你这边有个子，他给你逼过来，因为你下一步他这个是很明显非常大的。是，如果这边的情况不至于要命，就先把他点了，就先给他点了再说。嗯，啊，这个是比较偷懒的下法啊。我觉得这个是一个下法，是吧？但是古帝仍然是坚定。嗯，我们接着看看这个，他们两位啊之间啊，真的不仅仅是为了这个胜负，顶了再跳，他们下这个棋，对，就是一定要想我这个棋它的前进的方向，是应该尽量便于把我们两位的潜力都挖掘出来，是因为他们都有这个意识。我看对他们的访谈当中啊，他们都知道我们俩下的是有很多人在看，大家很关心，嗯，所以他们在舞台上的表演呢，这个也打一个引号叫人来疯。你看的人越多，他这个越来劲了，越来劲，嗯，那个越想为大家做贡献，是，所以才会有这些棋。嗯，要是偷懒的话呢，刚才第一时间就给他点了。行，我们看下边一道棋呢，李世石也不敢动，跳这个，对，已经带动，嗯，白棋这个尖，白棋也是，他模模糊糊的让黑棋不要有那么舒服的方式就连上啊，然后呢。我会感觉他这个自己搁两个子在人家别人的包围圈里。宏观上是包围圈，但是他说我是要把你里头弄得稀巴烂，是吧？哦，我还以为是鼓励第二局智孤产生了强烈的自信，嗯，然后这个又放一块孤棋让李世石来杀。这个不好攻，这个棋不好攻。嗯，哎呀，有太多的故事，很多下法。此外呢，这会儿这个招棋也可以考虑，还是点脚。对，因为显然黑棋没有兴趣从这儿拖了。嗯。如果他没有兴趣从这儿拖的话，因为黑棋要攻嘛，肯定是用这些方式来总攻了哈，总攻。但是白棋也有余地了，只要他没有兴趣从这儿拖过，嗯，那么我就不见得有必要一定要在这儿来尖，他的逻辑性在这儿啊。所以呢，我觉得这个也是一种，但是呢，我觉得还是要从他们两位之间啊这个高度理解，嗯，下的棋，高度配合这个角度来看。棋下到现在，我不知道古力想起这个问题没有啊？还是这个问题？对。刚才怎么不挤掉？我希望他永远没想起，嗯，因为如果想起会影响心情。影响心情。对，高手下棋，他的心理状态啊，很重要。很重要，很微妙，而且呢，其实我们局外人是不知道的，他有些东西是不会说的。嗯。正如我们大家都知道，现实生活当中啊，很多事情不仅仅是说不清楚，他没法说。就没法说你强调事物的一面，它另一面就冒出来了，是不是啊？大家都只能意会，这也是我们很多情况下只能意会，只能心照不宣。嗯，你话一说就过分了，你不说它又存在，就是这种情况。嗯，所以这个我们只能细说哈。好，尖，下一招李世石也配合的厉害。对，嗯，我觉得普通是不是守一个？守一个，但你很犹豫，我发现你守一个看看。从哪里摆一个？对，你不守我这个点还没那么黑，哦，你守了我点太高兴了，一点完你这个子可能飘了。哦，当然你就愤怒 了，你愤怒了，这应几下之后你来强攻这个，啊，稍微应几下之后你来强攻这个，这也是一盘棋吧。嗯，啊，总之这个手他是不会这样下的。哎，李世石这招棋就是下的，很有劲儿，啊。他总的来说想要攻击你，先把你眼位破掉，嗯，然后随着战事的发展呢，也可能他能够呼应这个地方，就你对于他鼓励呢，当然也是念念不忘这个地方的活力哈。但李世石应该也有所担心，有防备，嗯，有提防，嗯，哎，很有意思。他走这样，下边一道棋又是让我非常感慨啊。他这个是不是期待别人穿？哦，对，这个穿这个形状，因为显然是不对了。他最期待是你走这个嘛。推过来，推过来，他就跳嘛，嗯，顺便他这个天网就快成了，是吧？他当然也很期待你走这个嘛，你走这个，我就顺势围上，甚至你走这个他也很期待，他这样期待也行，好像冲了咔嚓也可以，啊，嗯，因为这马上就有拖过，是，所以他很期待呢，就是他走这个的时候呢，嗯，你直接表态，你直接表态。结果鼓励下一招棋，哎呀，这个棋也是出乎意料。这招棋是打破禁忌的一招。嗯，这个陈楠，你从小学棋也知道，对方空着的一个棋子是不能去撞的。嗯，尤其对方空着这个棋子是星位的时候，
损失地啊。对，因为新贵我不进去，他要围控都很费劲，是吧？你刚才我们摆的这么漂亮的一招棋，你说新贵一扎丁可以围控是吧？哦，你行，围控了。他待会儿他说我丢个石头试水深，对，就讨厌别人这种招。我也讨厌。最后你小心翼翼，你只能围到这儿吗？围到这儿太委屈了。待会儿他外边来骚扰的时候，他空间又大了，是吧？再给大家画个示意图，说明一个什么呢？哎呦喂！讨厌哈，在周围有配合的情况下，说明一个就是星位啊，你不去动它，让它围控它都围不了，倒围不上了，都围不上，是吧？何况该你走你点，三三就能活得很有尊严。是，但是呢，由于有了这些特点，就决定了对星位的棋子啊，这两个碰不能随便碰，因为碰了人家就算不理你也没多少东西，因为他本来就没东西，就围控是吧？是，所以我说这招其实打破禁忌的一招。这道棋下的，但是鼓励下出来了，我们不能说它不可以。鼓励下的棋那就不一样了，就同样一招棋啊，陈楠真的是这样。我觉得这个说法我想强调一下，看我们广大的棋友能不能有共鸣啊。同样的一招棋，下的人是谁，它的内涵就是不一样。是，那肯定。不知道大家同不同意？说你这个是盲目的迷信，是不是啊？这个不对，大家谁下的就是谁下的嘛。但是我确实是这样的感觉。这个棋要陈楠你下这个，我就说陈楠肯定受批评了，下次不要这样下围棋了。但是鼓励下的，我说呜，这就境界就不一样，有点不一样。这个我觉得也包括在围棋的，我觉得可以包括在围棋的文化里边。就是同样一句话，有些人可以说，另外一些人说起来就是不恰当。各位同不同意？好，我们接着看啊，他搬。这不是帮别人把脚围实了吗？是是，那么下边一招棋，白棋尖，这个变化很多。尖这个，把自己走好了。对，很大胆的一招。话虽如此呢，我在这儿还是要给大家汇报。横着就给星位这么一下撞过去的棋呢，我们大家还是模仿的时候要小心，这个操作难度太高。对。好，没有十足的把握，不要往上撞。对。行，我们接着往下看。下这个，这招棋飞，我看到的时候很高兴，啊，我担心他下的不是这一招。担心他长。就李世石呢，他实际上不仅仅战斗的力量强，他们两位都是同级别的高手，同时呢，他对于这个地棋子的实地，含金量这些，他也非常嗅觉非常灵敏啊。是。他敏锐地感觉到，鼓励这一碰，他实控上已经捞回一大把了。所以当你尖这的时候，他只要飞过，他说我的全局的实控的刚才这一段，可以满意了。对，他已经捞回很多了。嗯。所以他就是我可以放弃进攻，就是你要做何可以，但是我实控捞够了，那你就活吧。对，他又迅速地转实地了。对，可能是这样，但实际上呢，这招棋我觉得是应该下这个。哦，下这个。下这个呢，黑棋一拖，白棋比较难受。您不怕我打击？不是我不怕，黑棋是想问白棋你怕不怕？你看这个劫一打还得了啊！再说我们回想一下这一代的故事。哦，又回到前面。待会儿他冲的时候，这个劫才有多大，是不是啊？白棋是不会这样打劫的。这个打劫，因为你打就算劫策有利，他又接上嘛，有什么关系？难道你要断吃这个吗？他一打赢了，你就全花。所以呢，黑棋拖这个。结论是什么我也不知道，陈楠，但是我觉得白棋下一招很难，这道棋白棋究竟怎么下很难，白给各位棋友看，如果是这样当然是很简单的，打下来。对，这个是黑棋。哦，这儿被我打一下。当你从这儿竖下去的时候，先打一下，这儿来一下。你打不打劫？我粘上了。哎呦，你粘上有一个眼灭掉了。他再一补嘛，你这儿还得跳，跳还可以再打。那我就打劫。打劫不行，这个打劫花了，这个花了，我觉得没有那么大的劫。看棋盘哪可以转换一下。你这儿只有一个劫，两个劫，是不是？而且这两个劫他是不愿意走的，在一定的时候也许白棋会搬。这边还有借用。对，也许他会有搬的官子。对。当然话题到这儿呢，就要说李世石他这盘棋还是有误算，就是他从头到尾有很多机会这个搬可以搬到。拍给大家看，但他后来一直没搬，搬只能退了。对，就是黑棋哪怕这些都不走，就一搬，白棋也得硬，因为你不硬呢，他下一步扇起来啊，
你就得溜回去了，那这个大尾巴狼丢了，还很大。对，你不能挡，你不能挡，你说我挡了是吧，挡了一只，你接待会儿你是后手挡了。陈丹你摆给大家看看，吃了再吃这个，怎么办？断。没有，直接吃这个。断也行啊，吃掉了。所以黑棋呢，白棋就没法看了。对，一直可以搬，那么它只能退，然后就永远放在这儿，永远放在这儿，将来然后这个地方提掉之后，一爬一接还先手。是，对。因此呢，可能我们有一些这个棋友在网上也看到一些说法，说鼓励这个很冤很冤，这盘棋啊很遗憾，真的是很冤，确实很冤。但是呢，李世石赢这盘棋的赢法也不是最后的唯一的一种。如果他早搬到的话，这情况也会不一样，也不一样了，就是人家也有没下对的地方。所以我说他们这盘棋啊令人感动，非常精彩。这个但是两大高手彼此呢也都有一些失误。这很公平，这很公平啊，是非常好的一盘棋。行，这个就是上边的一些情况的介绍，我们接着再往下看。黑棋呢这个拖是最有劲儿的，结果李世石这一滑，二路一滑，鼓励马上从这儿尖出来。李世石接着再一滑，哎呦，这个你发现都压到二路上去了，上边有点像数学上的正弦曲线啊。还真是这样一下，这样一下啊，是到了高峰就要落入谷底啊。谷底之后又再崛起，就有点像这个两个翅膀飞啊飞啊，乌鸦在飞，这个不是白鹤在飞。但是他这个就是把外面的厚薄丢掉了，这个捞石供便宜吗？李世石呢，他从这个飞开始，他就是敏锐地意识到你这招棋已经损了实地了。他只要务实，问题就不是很大，是不是啊？那么贯彻这种感觉，所以他飞了又再飞嘛。白棋呢虽然走在外头，但是陈丹我们看白棋它都是小尖和并的形状，是它效率也不是很高。所以黑棋他认为也可以，但总的来说我们突然想起祖宗训导的叫做棋子沿边活也输啊。把这个意义引申一下，就是二三路的子太多了之后效率不会好，不会高，是吧？是，现在这个情况实际上也不例外，但是全局形势呢仍然是扑朔迷离。好的，陈丹，我们这盘棋的前半部分呢我们就到这儿休息一会儿，我们再看它后边的非常精彩的棋局。好，一会儿见。好，欢迎回来。刚才我们说到啊，这个棋黑棋迅速的转实地，把中央给了白棋。对，后面会发生什么故事呢？哎呀，这个故事太多了。好，接着看吧。下边一招棋黑棋是打吃。哎呀，这招棋太细了。哎，我怎么觉得这个白棋想搬应该能搬到呀？搬不行，搬是亏的。亏的，这个要给大家说得快一点。不是双先四目。这个双先四目，但是待会儿他说我读秒了。你走这个你很难受，因为你他这个不肯卖。刚才我们说掉了，一个是关系到三个劫材吧。第二个关系到这个官子，所以这个是不便宜的，本身就不便宜。但是如果他不打呢，他主要担心有一天白棋中间好了，他是怕这个。李世石是担心这个。不一定怕，有点担心。总而言之呢，这个叫吃是好手。此时此刻问鼓励的应手，这个棋白棋有别的下法，但是这个被他先提啊还是太厚，所以忍痛白棋还是接上。就是他不接也不会出人命是吧？不会出人命，因为他这个都是先手嘛。这个打都是先手。这个打先手嘛，你提他就接嘛，你提他就接，这儿还有眼位，活棋。对，实在着急了，待会儿他补一招在这儿的时候，等于跟这块棋的目数还有关系，铺完了一叫吃。所以他不跟生命危险关系不大。主要是现实这个目数啊和厚薄太大。对，还是先接上了。接上。好，然后鼓励那个李世石显然有点高兴，飞这招棋呢。可能难得的算有点小疑问啊，还是大局为重，要下这个或者这个。我觉得按照他平素的作风应该下这个，应该退这个。这个既兼顾中央，同时他就盯着你，整个的盯着你。那他飞有没有就补上面的联络的一个位置？也许吧，但是白棋搬到这个不错。全局形势呢仍然很难讲。
黑棋现在进角了。进角。对。继续贯彻实地意图。对，一个掏实地，还有一些非分之想。那么古力呢也很配合。这个棋呢，我觉得其实白棋忍耐一下退也是可以的，就是我团住，然后呢让对方出牌，让他再走。嗯。他脚上活不了那么舒服。对。接下来他这个突破口在哪儿？这个李世石叫满盘去找了。是。好，古力很配合，他就干净彻底的，你要活就让你活。那这个是肯定不肯吧？这个白棋这个是绝对不能考虑的，刀架在脖子上都不行，都不行。陈丹刚才说的这个，嗯，给我们广大的棋友介绍一下啊。嗯，你们不是说退缩吗？哈哈，这个退缩不能割地求和啊，是吧？对，这个90%吧，90%以上都不行啊。是。好，有这个跳，接着看啊。接上，这个左上角活棋是定式。嗯，对。然后粘上，对，跳这个，嗯，然后这个是，对，补在这儿的，对对对，嗯，这个后，嗯，那么下边一招棋，下边又有故事了啊，戏剧性的故事就来了。其实呢，双方两大高手在序盘到中盘，这个他们这个格局啊，我觉得他们的布局啊、序盘啊，两位这个棋的内涵都很好，嗯，真是都很好。不要说他们都是盘上的屠夫，他们的布局这构想都很好。但是呢，这个大幕刚刚起开啊，下一步是鼓这个吧？对，嗯，可以先交换一个，嗯，对，嗯。这股呢，古力想在上边就要做一些动作了啊，然后想要进攻这三个子了。李世石呢，马上就从这儿来飘。你想啊，他鼓明明是应该立或者挡的，结果呢，他突然之间又不走了，到这儿来走了。古力这招棋，我估计他下得飞快。我估计啊，就是古力九段他的棋快，是比谁都快，他比李世石都快，快很多。李世石都是快棋。嗯。肯定是因为快棋呢，他这个气势和心气儿都在上头，嗯，当然更多的是他反应啊，实力，对棋的感觉，感觉非常好，嗯。那么人家一下，他啪跟着就下，这个气势是不一样的，嗯，所以他一下，我估计古力当马上就一点哈，啊。但是这个有什么必然性吗？想攻击为什么不在外面走？总而言之，他就说你没有连上嘛。嗯。那么我其实真正想说的意思，广大棋友肯定也知道了。总是先说一下人家的理由，最后把人家否定了啊，就是所谓的但是。嗯，因为现在的交流方式当中嘛，你在表扬我，我就问你，我等你那个但是。嗯，你不要光表扬我，总先表扬完了，但是哈，啊，这个但是最重要。但是这招棋我觉得他下得太快了，这个很遗憾，他要走这个嘛，你就让他再走啊，这个多棒啊！可能会，你没法补，就是他这个一招，第一招跨得很快啊，围棋的步法是这样，第一招下跨得很快，比方说大飞、超大飞是很好，但是如果周边的情况不利于这个情况，不利于你这个形状发挥效率的话，嗯，下一步你要退回来的时候就难受了。是，你看你，我这不是还有穿吗？难道你要走这个吗？不像李世石的棋吧？应该会走这个吧。啊，你走这个，这个也是薄的要命，是不是啊？当然这一代，刚才我们说到的故事，这一调，以及这个地方的故事，嗯，就通通出来了啊。所以我的意思呢，就是李世石这招肯定下得很快，就是鼓励一鼓，他啪他就下了，嗯，他一下鼓励，当然气势不能输，马上就下了这个跳，马上又跳了，就很遗憾，嗯。所以呢，这个地方呢是应该考虑挡，要下得更帅气一点呢，我建议。现在下这个可能是最好的。现在掉，对，掉，可能还是会补棋吧。我不知道，你补这个很难受，是不是啊？嗯，难道你要反击吗？你反击，他现在也没关系啊，他就飘啊，我下一步再来。对，真担心他出来。对，如果这样的话，整个这一片全部在古力的射程范围。关键是他这一招下去了之后啊，自己已经全厚了。是，您这块棋活不干净，将来这个脚上除了加的这个官子，是不是啊？还有拖，这个拖是肯定有的。还有在一定需要借用的时候，我想说这招棋跟这边有关系的时候，这招棋都会起作用。就这个意思啊，这个一定要竖下去。我们广大棋友可以有自己的意见和看法哈，这是把我们的看法给大家报告一下。好，我们接着看，他这招棋啊下得忒快了。
哎，李世石马上来挡。这个挡呢，是不是一定要挡？我也没有搞得很清楚，好像是不是这个退也可以，但这个就不纠缠了，因为你一冲，他一挡，你一加一走，教池街上鼓走菩提，是吧？是不是接不？教池街上顶住接得回去，但是呢，哎，还是给大家摆一下吧。就这个也是一个下法，但他选择的还是一个最看得清的，教池街上，然后一鼓一扑可以顶这个。他一吃也可以吃回去，关键是你这个把他撞紧了之后，从他人家待会儿补气之前这儿来一下，你这儿晕了，就你是爽啊，你爽完了，人家在背后打你一下呢，这个也晕。哎呦，你说不行，我这儿先冲一个啊，冲一个是先手，冲完了待会儿人家说，嗯，我这儿来一下，这是怎么还难受？难受是吧？所以这个是可以考虑的，但是李世石呢就选择了一个挡，我们接着往下看吧。他的后面的下法应该是弃子了，他靠就没办法，肯定把他切断了。鼓励肯定把他切断了，但是就是切断怎么样，让一走这个一叫吃，下面一道去提。哎，他们两位的棋呢都是很灵动，而且这个精神和情感交流很好啊。其实这个题有点问题，题哎，这个题因为就算人家硬嘛，就算人家硬，这个题大概先手七目，如果你不提，他下一步把这招棋给你提回来，他是逆收七目，一收七目基本上价值十四目左右，没那么大，何况你提了人家还可以不理你，暂时不理你，所以这招棋鼓李世石也是稍有问题。那应该是走下面吗？我不知道他下什么，你比如说这个就是比较好的嘛，又中间补一补棋，对，还有这个有挑衅性的下法，这些也是可以考虑的啊。总而言之他也提了，鼓励这会儿很敏锐，马上不走了，然后走这个，是吧？我们接着看啊。哎呦，我怎么觉得他就是越来越想出动这边？对，这个有些念想。顺便给大家说一下，这个不要随便出，这个不行。跳出来。对，跳出来，因为这个你已经损了一大把了。他这个先手，是不是啊？这个目数就变成先手。对，这个先手挡下来，大概损了七八目了，这个受不了。还有呢，这个特定的形状，它尖的时候你很难受，就锦雀二子头跳出去，被人家腰眼上一尖，只能下这个。下这个的时候他搬。来给大家看一下啊。你只有搬，他就扑。哎呀！你一提，他一叫吃。如果中府够大，中府够大呢，你可以双叫吃。哦，双叫吃。他一提这个，你拔花。中府够大可以，但是现在你要出动的时候，中府显然不够大。对呀，是不是当时要出动还要气了吗？就是啊，如果你要接，那就不一样了。他这儿给你来一下，这儿再一接，这个示意图摆给大家看。哎呀，职业高手出现这个形状的时候，心情已经很坏了哈。然后这块棋你不见得很好吃，这儿呢它很怪异的藏得有些眼味，是哎，所以条件不成熟呢，这个下法下不了决心，而且关键是这儿还损了，这已经损了七八目了，七八目白损就受不了。好，这个变化就算是给大家说明一下。但是呢它是似是而非的，是有的，看你怎么借用。我觉得这一定是这个飘很好。好，我们现在看他们呢走这个。李世石按理说呢，从逻辑性上来说，刚才您已经提了，他走什么你都不理，你应该加这个，是不是啊？才有逻辑性。但是不行啊，这一段他看不清啊。所以下边一招棋呢，是李世石咬牙一赌，同时呢，也是对鼓励啊，他的配合。是，又是气势的一招。又是配合，就像续盘阶段这个一样。我觉得他们两位这一点特别好，就是说我们是在争一个胜负。很默契。但是在棋上有可能的时候，我们都要双方要使劲的时候，都卯足了劲儿往上灌。而不是有一方先很狡猾的脚板下边一抹油，他先溜了，就泄了气儿了，等于双方都泄气儿啊。也有这种棋风的棋手，但他们两位不是这样。好，他一靠，但这一靠呢，这棋很快黑棋就输得家都找不着了，很快败招的开始。因为李世石呢，就是说我第一个不能这样硬，这样硬呢，这个全局形势我判断了一下，黑棋时控稍好，但是只要白棋下到这个。你下到这个时控虽然稍好，但是这一代的潜力啊看不清，应该是白棋比较有发展吧。对，白棋这一代潜力究竟数多少目不清楚。所以不能断然的就做结论是黑棋优势，不是。是行，那么李世石就发现我也没有优势，那怎么办呢？这个地方还有一点点难言之隐，这个子呢又怕人家给他鲸吞进去，怎么办呢？进攻是最好的防守，所以他选择了这个靠，本来这个靠已经不对了，陈楠。对，他方向就把白棋往这边赶。是，如果一定要说下什么呢？我觉得是不是这样的棋可以考虑？
这样的棋可以考虑。对，感觉总是在这边下棋，叫护这边。对，看他们的啊。嗯。如果我们今天这个时间够长啊，这个故事讲起来就太好了。是。但是我们必须在有限的时间、有限的空间里边哈，给大家讲这个故事。好，他一扳，李世石这一反扳好手。关键他还要连扳。哇，鼓励这个连扳太漂亮了。这一下，李世石一看这棋没法下了，动不了了。本来逢连扳要单接，但这个棋你怎么能单接呢？是不是？这个天元一挺出来你也受不了，他随便一接你也受不了。所以最后他必须吃这个粘上、我们接着往下看这个，这棋非常精彩啊！黑棋挡住，白棋帮到这个地方来加，啪的一下叫挥师北上啊！先问你要不要？哎，这个、必须要要，没办法，这一接也有若干鱼尾，然后再一断吃，粘上，再把这一吃回来，这棋立刻就下完了，这棋就已经下完了。我估计这会儿他们也是读秒了吧？李世石先进入的读秒，这时候古力还没读秒。古力没读秒，就已经下完了。但是接下来李世石的表现也令人很感动，就带来的故事也非常好。对，我们当然是希望古力赢了。嗯，但他们两位这个日子还很长嘛。再说，我觉得我们围棋到最终，他还是要相当程度的超越胜负。还是就是说他的技艺、他的思想这些更好，他的文化，啊，这些最好。这棋就已经输多了。好，我们接着看黑棋，这个不能给啊，必须冲。长，黑棋再长。黑棋就不能再长了，只能打吃。这一看，怎么黑棋到处都要死啊？上面也没回去，这个地方也没好，这也没回去，这个中间还有毛病，还没说清楚呢。但是呢，这个就是形势太好的时候啊。对方的转机就在这种时候。对，这个确实跟我们很生动的上了一课。你看，鼓励彪这一扳。嗯，不能动，到处都有叫吃，不能动，他必须利用这些味道啊，做自己的文章。李世石必须鼓，不然你不鼓，这边下不动。简单说来就是，如果你下了这些，他这个尖先生这儿也打又过来了，这儿要死了，对。所以呢，那个李世石非常，但是敏锐，直接干脆就把这个抱吃了。对，这个抱吃呢，就是我看就是败招第一。败招第一，那他主要是思想上的一个败。你看我们广大这个棋友都知道嘛，你把两个棋尖一抱死了，他还玩什么呢？是不是啊？但是这个棋啊就怪，刚才用了一个词儿叫否极泰来啊，对于黑棋来说也是。你看这两个子已经一塌那个糊涂了，但是他干脆不要了，否极了，然后看你怎么走。哎，让高手犯错误。是。这棋呢，我觉得白棋现在有两种赢法可以赢很多。第一种呢就是长，就暂时放下不走。你这个不会给我吃吧？因为我这个吃回来怎么受得了？你这个要接，粘上。下一步我下五子棋，全部给它连上。你走，因为你吃我就长。然后这两个子呢，你随便怎么走，白棋这块都可以出去。这两个子已经不重要了。对。哎，这个它封不住，这个头它是肯定封不住的。嗯。这个下法就稀里哗啦，你挡，先手七八目给你，我就补。那这块棋还得交代。就是，这个就是已经出国了，到非洲去了。嗯。第二个下法呢，就是一招进，接这个。上。接这个漂亮，这个最稳，杀人不见血。这一尖，这一全部没毛病了。嗯。这两个子你吃不到我，是不是啊？然后您这个地方要补了。他肯定是要补棋，他没空吃这个呀。没空吃这个啊？对。那你还玩什么？你还补这个？他完全不会了。嗯，他有很多补法。这个地方还有头，把这个一焊接，你连回来也输多了。是，因为这边还该我下，这完全不会了。是，这还该我下这边。这个也补好了，他就没有跑 了。对，刚才吃在这儿，他可能还存在这种手段。对，就这招棋啊，令人非常遗憾，就是因为我们一般的教科书都是两个子被抱死，这个是一塌糊涂的棋。嗯，古力和李世石他们两位是最善于打破常规的，对。但是偶尔的情况下，自己也会进入这个常规里头。嗯。行，我们要抓紧一点了啊！接着往下看。好，李世石很狡猾，把这个一补。古力这会儿突然一看，发现怎么这儿还有一个跑啊？嗯。你看吃了这么多子，这个地方还有点不干净，就不得已顶。我们接着往下看啊。然后他把这个粘上。对，然后再顶。很好，这个黑棋呢，这块棋差不多可以活了。黑棋也有收获，把这三个连回来了。对，挡这个。现在呢，这盘棋最终虽然是半目胜负，但是呢，我们确实不打算
把这盘棋一直摆到单关，就是最后输半目。因为我觉得呢，这个半目的胜负它的味道不如这盘棋，它要服从这盘棋整个的味道。嗯，所以到时候呢，差不多我们会画一个这个休止符，是吧？来看它精彩的地方。这个地方是李世石的一个问题，这个贴是一个问题。懵懵懂当中觉得这个地方好像有个软头，其实他应该补这个，应该跳这个就没问题了。他走这个，这会儿这个棋呢，意外的已经变得很细了，就是吃掉人家棋筋之后居然很细，是白棋好，但很细。好，走这个。刚才有一个一举制胜的机会，就两种就赢多了。但是你手一松，补的位置一错，对方就像一条泥鳅、鳝鱼这一类的一样，哗一下就溜走了，好像又有生机了，又有生机了。好，他一补，白棋是不是就补了这个？小尖刺一个接上，把这个粘上，把这个粘上，这粘上，整个这块棋仍然没好，黑棋还是要补，做活贴。你看这一扣是我们发现李世石这招棋很搞笑，是不是啊？因为你冲的是棋，这是铁头，你显然是应该在这儿嘛，所以李世石也会犯错误啊，补。我们接着可以再看几套。白棋这时候是不是终于下这个了？哎，这个度过大。我非常不愿意相信古力是在这个之前意识到这道棋没下，很遗憾。我希望他是一直都不认为，他认为就是应该现在走，那就对了啊。那我心里也安稳一些，心情不要受到影响。行，终于挤了，度过。那么黑棋下一招跳，推这个。黑棋对，走这个，下边一招棋，白棋回过头把这个粘。这道棋也应该是下得很快，但是我还是想说，如果白棋危机意识够的话，他这个棋呢，这个是一个考虑，这个下法是一招。这又是疑问手。我不敢下结论，我只是说，假如他危机意识够，这个冲是很厉害的一招。因为你要打他，我就连回来嘛。是不是拐回来就行。你这儿没有冲，因为你冲了这儿打他那儿有个扳，所以你如果你走这个，对不起，你这块棋没活啊，没看到两只眼啊。就这个往下竖这道棋啊，如果是平竖的古力很黑，那么你这个是你的权利，你早就可以走。对不起，他提了这个地方的味道全部不一样了，都厚了，全部不一样了。而且呢，你那边不表态，待会儿对不起我又来了，还是没活干净，还乡团又来了。而且这个挤到了将来这一带啊，被切断的时候这块棋没活。所以危机意识够，白棋一冲，我的判断是仍然是赢棋。他接上，这个被别人活净了，活净，但也很难受。白棋倒是也很好，现在白棋鼓励是吃的。40这个先靠，对，44靠。下边一招棋，我们发现李世石确实像鳝鱼像泥鳅，你满以为他要接招，他不接招，他做活去了。他是一块一块把自己都安定好。对啊，你说，你这个棋怎么回事？刚才你张牙舞爪飞到这儿，我一靠，你怎么不理我了？缩回去了。他就是什么呢？面对现实，此一时彼一时，像泥鳅一样。好，他就连回去了。那么古力一看，这个棋全局的实控呢是现在说不定会稍差一些。这个叫吃又是好手，那么就是如果你要接，会有手段，他有这个是吧？他有棋，最后只有很快的给大家把这个地方的要点摆一下，他走这个跳，然后对，白棋跳，黑棋鼓，牵点，粘上，然后再冲，还有长，是吧？他是先煎一下啊，接上再冲，对，最后呢，就咱们时间也不多了啊，只有写意的说到了这个家是一个，当然这个刺也是一个，这个家它的利润呢不够大，是不是啊？这个棋谱因为我们大家也都看过了，它一吃，一提一煎，对，如果刚才这个能够点到这儿，它的目数也是不一样的。之后呢还有好些，但是因为我们之前必须用大量的笔墨来说它别的故事，所以最后这个导致半部负呢，其实在小罐子阶段还有些故事，这我们就忍痛割爱了。好，今天这盘棋呢就是给大家介绍到这儿，非常感谢你的收看，非常感谢古力和李世石他们两位精彩的表演啊。好，他们之后的表演我们拭目以待，谢谢大家，再见。好，再一次感谢两位高手为我们带来的精彩点评。今天的文评论道要和大家说一声再见了。再一次感谢棋迷朋友的收看，棋行天下。
其乐无穷。各位棋友，咱们下期节目再会。